把百度给你30铃铛。超级复古的飞机，安装 DLE35发动机，看看机舱。那是个飞翔。有，它那个你淘宝上钢丝，淘宝上能搜着功能。钢丝拉的，上下都有钢丝。看看这个起落架，感觉好复杂哦。叫布莱里奥特，布莱里奥特，翼展多少1.8米。 1.8米，机长1.6米。机长1.6米，起飞重量5.8。起飞重量5.8斤哦，还是5.8公斤？公斤。复古的也有复古的美啊。